大家好，我是阿树。上集影片介绍，因为回国购买设备的原因，我从越南河内回到广西南宁，越南旅行暂时中停。因为上一次申请越南签证是单次入境，所以回到南宁后，我又立马申请越南签证。这次申请了90天多次的签证，需要等7天才办下来。所以在这几天的时间里，我在南宁到处漫无目的的溜达，随意拍了些视频。主要是南宁的一些风光、航拍，还有美食。因为南宁是中国离越南最近的省会城市，在这座城市里有各种各样的越南风味美食，甚至还有胡志明雕像。越南人几乎顿顿吃粉，南宁刚好被称为中国的粉之都。可以说，南宁乃至广西和越南在饮食、气候等诸多方面有相似之处，所以我将在南宁的影片也归入阿树闯越南系列里面。在约2到3集的南宁影片后，我将再次入境越南，完成从北向南穿越越南全境的旅行探索。本集影片拍得比较随意，主要是一些舒缓的轻音乐和南宁航拍，欢迎大家收看。现在是春天啊，怎么会纷纷落叶呢？在这里拍了20多分钟啊，发现汗流浃背的。
这里是南宁的民歌湖，很多的一些艺术演出啊，比如说3月3节的这种文艺汇演，这里就是大舞台了。但大概1个月前嘛，我来这里看演出，那时候这个湖水是碧绿的，今天好像有一点浑浊呀。当时3月3的时候啊，来自全国各地的不同省份的这些民俗演出队伍啊，就坐在这个椅子上。这里是要有票才能进来的，很多人是没办法进来看的哈。并且呢，这个票也不是能买就能买得到的。广西3月3民歌湖，接下来上场的是黑龙江省队带来的乌苏里船歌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接下来是广东队的一个粤语串烧。我哋嚟自廣東嘅川歌隊太陽之子。原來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。背棄了理想，誰人都可以，哪會怕有一天只你共我。湖北省恩施市啊，湖北省恩施州。所以你们是湖北省民歌队哎，对，村歌，哎，啊？湖北省恩施。那睇你未啊？講出未啊？好嘛？莫說青山多障礙，風也急，風也勁，白雲過山峰也可傳情。看一下这里有没有方法拿过来。来喽，这边。湖边的一些椅子。
这里有一家生料爆炒啊，这家店好像是一家网红店来的。这家店挺大的，我们来看一下价格：牛杂90元500克，猪杂60元500克，做法爆炒、老友炒。然后金饼排灼牛百叶120元500克，牛光源150元500克，青菜啊15元一份。牛黄喉、牛骨髓、牛百叶，然后牛腱子肉、牛皮、肥牛、牛光源。这3个是猪杂60元500克，剩下的是牛杂90元500克。它这半斤也可以起炒的，半斤就是45元，半斤就好了，够吃了。每样来一点哦。对，一样来一点，这个少一点。那个是什么？这个牛光源。牛光源。对。好。就2个这个吃吗？啊，可以。爆炒还是老友炒？不辣的。价格呢比防城港贵一点，我在防城港的时候没吃，现在有这个时间了，尝一尝吧。好，谢谢。这里包括米饭、米粉还有粥啊，就已经包括在刚才那个爆炒的费用里面了。然后阿姨现在帮我烫一点米粉，这里还有一点这种配菜，这个是米粥，这个青椒看着挺有食欲的，来一点。这些都包括在爆炒的费用里面了哈，一些豆芽跟米粉。我现在在广西第一次吃这个爆炒生料，这一份的话61块钱。这米粉放在里面吧，就拌一下这个汤汁，应该很好吃。还有豆芽，给了好多豆芽。先试一块，这个应该是肥牛吧。这个是牛骨髓，有点像那个平菇啊的感觉。你看，反倒是它这些豆芽的话，因为浸泡了汤汁啊，就显得很下饭。这头发有点长了，赶紧要理发了，不然显得不够精神啊。坦白说，味道很一般，性价比不高。好，阿姨吃完了啊，再见。再见。看一下厨房。哦，原来这家是那家真正网红店的分店，然后它每天固定的时间点，比如说下午5点、6点、7点都在这个内湖都有一些演出啊。现在就是民族服饰的一个展演。离开明歌湖后，我沿着南宁的邕江骑行，欣赏江两岸的风景。这些楼房就建在一个黄江的半岛上，那风景挺秀美的。这是什么花呀？这个叫凤凰
这个叫凤凰树，就叫凤凰花啊，就是凤凰，就是那个百鸟之王那个。哦，这个好红啊！这广西好多的，它大概也就是10几天的花期吧。我骑着这个共享小黄车骑了大概10公里吧，从朝阳区那边一路骑到这个地方来啊，因为我想把这个邕江沿岸的景色都看一看，都记录一下。那个就是凯旋1号啊，那天我们记录的这个号称是南宁房地产房价最高的一个楼盘，就是在城区的中心，一柱擎天的哈，这样子整个天际线都有它的一个存在感，天朗气清啊。路过的人都发出这个叹呼声啊！哦，好美，他们都在说。邕江位于广西南部，是珠江流域最大支流西江的最大支流豫江的一部分，及豫江流经广西首府南宁市区的部分。邕江全长约为133.8千米。由于它流经南宁市区，并且水量充沛，邕江成为南宁的首要供水源，同时其水文条件亦有利于航运，使得南宁与外界的经济、文化等的交流更加频繁与便捷。故此，邕江又拥有南宁母亲河的美誉。大概在4年前，我沿着邕江徒步了20多公里。当时的想法是，我要沿着江岸一路看遍南宁最美丽的江景。不同于4年前的是，今天呢，我又重新走这条路。今天我是骑着小电车的。邕江郡，这里不少楼盘都是以邕江命名。前面这座桥叫英华大桥，它的形状我感觉比较少见。在桥上飞个无人机。
桥下形成了一个摆摊市场，卖水果，卖榴莲。大概有这种小摊车的话有几十辆。苹果12元一袋，凤梨10元3个，菠萝蜜10元2盒，花香、蓝莓10元3盒。包甜的你试一下，哈密瓜全场10元1个，百香果10元3斤，甘美西瓜10元2个，榴莲19.8块1斤。这个公路市集啊，绵延我感觉好长啊，接近1-2公里呢。芭蕉3元1斤，青瓜5元4条，香瓜10元4斤，火龙果5元1袋，台农5元3斤。除了水果，还有卖鱼，露天卖鱼的。毛瓜5元2条3条。青莲瓜10元2个10元2个大个炒的。这里附近是有一些露营的公园或者是休息的营地吗？这个周末哈，一家人开车出行到公园里面露营野餐啊，在路边买一点水果，我估计是的。江边应该是有那种适合野炊的，适合露营的，适合全家出行休闲的一个地方。这个塑胶5元一袋，在这个地方摆摊就没有摊位费了。嘿，挺有意思，一排的理发快剪店，10元剪一个头啊。这些都是理发移动车，挺有意思啊，第一次见这种场景。那这个10元理发的话，已经是不多见了。我想起来了，我以前来过这里，好几年前我来过这里，那个时候，因为这是新区嘛，这楼盘的话可能还没交付啊，感觉街道上的话车辆很少很少。我当时印象很深刻，就是怎么楼盘那么多人那么少？这一次来呢，就感觉车上的车流啊、人流啊都比以前多了很多。这就是刚说的滨江公园，小朋友都在这了，骑车的、遛娃的。这公园就是这么多楼盘的一个配套设施了。这种移动的理发店怎么这么多呢？看来这边有大量的居民啊。来到青秀区这边啊，先看一下这个荔枝炭烤鸡啊，48元一只。紫米饭团、土家酱香饼。不知为何，这边虽然还是南宁的这个辖区啊，但是多少有一点点郊区的感觉。油炸鸡锁骨、鸭架、鸭脚、麻辣卤鸭。美好心情真不错，来咱家取鸭货，手牵手肩并肩。姚庄和济医院，南宁是一个重要的广西的少数民族住居区，除了壮族还有瑶族。那地上很多这些是木棉花的，好多家庭来这里露营。
哦，係邊個？話这附近有2座大桥，准备航拍。这里有很多南宁的一些重要的展览馆，比如说南宁博物馆、南宁民族博物馆等等。这边因为是新区啊，我感觉都很漂亮，很多楼房是新建的。真好呀，景色真好，又有家人陪伴，朋友陪伴。这就是南宁大桥，刚才那边呢是五象大桥。公园的步道，这个白色的颇有点贝壳形状的建筑是大剧院。广西的大剧院，南宁的大剧院。这边的楼盘价格，好放在疫情以前大概能到1万以上，现在的话大概就6、7千块钱吧。因为像南宁朝阳那边，也就是市中心那边沿江的一些楼盘，都已经跌到8、9千了。那已经是很好的楼盘了。我的右边呢，就是南宁，最有名的一个地方叫青秀山，面积非常大。
我现在在南宁市中心的一个商场的2楼啊，这里卖服装的，然后突然就改变画风了哈，这里一排的各式的餐厅啊，你看这朝鲜族非遗美食石锅拌饭，这个是自选现炒快餐啊，生意相对冷淡。然后这边是这个钟姐炖品啊，我常在它另一家分店吃，这家生意很不错，但是我吃过这个东北吉林省的石锅拌饭以后，再吃南方的所有拌饭都很失望。这个是米线大王，生意还可以。杨国福自选的麻辣烫，这个是现炒大碗饭快餐，你看。然后这里是小鱼小鸡石锅包，这家是日式的一个烧肉饭专卖店。蜜雪冰城大熊熊螺蛳粉，现在呢，我要返回那个日式烧肉店吃饭了。重庆鸡公煲、老牌老友粉、广西螺蛳粉，这里就很多年轻人了。这就是大城市的一个特有的景象，年轻人都往大城市跑，这就是所谓的虹吸效应啊，留给乡镇一些农村一片老龄化的景象。我是在这一家吃的，我就感觉啊，基本每家店都是座无虚席的。咱们能看到这家店那么多顾客，只有1名厨师。我等了好久了，等了大概15到20分钟吧，放上来了哈。有一个这个无菌温泉蛋、海带汤、一些泡菜，试一下味道。有豆芽、玉米，还有一些包菜。哦，还有这个青柠，让我想到越南风味啊。来一口这个，这个牛肉的话是带一点汤汁的哈，那个汤汁融入到米饭里面了，特别入味。然后呢，我喜欢这个有温泉蛋的部分，就比较中和，没有那么腻啊，它就把牛肉的那个咸味给中和了一点点，就更加柔和的口感，还不错。大功告成。以上是本集影片的全部内容，很开心你能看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拍得不错，不要忘了帮我点赞、订阅我的频道哦，这对我是很大的支持。下集我将和你一起走进南宁最热闹、最有人间烟火气的地方——南宁的集市。我是阿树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见。